Welcome back to EmRatThich channel, the best place to learn table tennis. The video has the subtitle. Please turn on captioning for better understanding.林诗栋呢，对于这个球的变化呢，准备的还是相对比较充分，摆住正手短，反手背小三角，如果是打到林诗栋的舒服的位置，他可能他的这种抢攻呢，反而会更加的流畅一些，继续尝试。 逆旋转，中间偏正手短，今天呢，别住中间偏正手背，进入相持。 中间偏正手短，中间短，要打的战术呢稍微简练一点，可能有的时候这个效果呢反而就更好一些。他要更多的争取给自己的反手呢就创造这种抢攻机会，让第一板的争取呢这个质量能出来。中间对中间的相持，反手的调节再带住，再积极的还原回来。 中间偏反手短，还是别中间，然后从反手背的斜线呢，去尝试篮板的这种穿透力。反勾手了，直线，连续突破正手背，正手背小三角，直线。 节奏啊，包括他出球这种弱点啊，又好一些。逆旋转长球，转手短。 相持别住，比方说林诗栋的中间呀、啊，然后相持自己看住，先看住中间呀、啊，然后防两边，前三板呢还是林诗栋尝试勾手，发球，先摆中间对中间。 逆旋转。 正手短，劈上斜线，护住中间，积极围住正，哇，反手背小三角，先挂下来，半住台的，高抛发球。 连续的回摆，勾手发球，呀，踢上斜线。
所以反手位突破，中间短劈上斜线，配合侧身的抢攻，又给林冲勾手中间，并住直线。 反手台先挂住，樊振东的反手位底线获得了突破，长球，转手短，连续的蹭。 直线，正手短，顶中间，斜线，再拉，小三角，劈上范周围小三角，再一局，然后冲。 手长，林世栋的这种拧拉，那尽量的在前三板啊，不让他直接拧起来，控制多一些，再回摆，没问题，劈上中路，哇，林世栋站中间位来发了，我们会想的更多一些，他发球抢攻他会想的更多，而这个时候呢，作为。 小三角，这个三角，那自己拉的也别扭，但是樊振东还是能够把这个球顶回来。对，行。那个比较明显的就是接一正手短嘛，接一个正手短，然后林世栋拧正手位的大角度那个球得分。正常的，也推他一个反手位底线。 从中间突破，那发球推中路，后边的衔接是要考虑。中间偏正手，还是锁林世栋的中间。 正手短，容易对不上，这也是正常的。哎，他的这个注意力还是往中间位靠近了。正手短，卸一板，拉住他的头脑再站住，还原，然后反手再抽。正手短。 你旋转，从右边反手，不好突破，反正弄在这种防线。
可以打一打控制拧拉中路连续最后回了一个攻网球11-7